嗨，大家好，我又是靠个老。我们今天要来义林这里炸花生啊，炸窑啊。今天炸的多哦，今天炸1000斤花生啊。因为这里比上次北流那个美女老板娘那里稍微价格，这里稍微有点优势，在价格上，这里也都选择也快，因为如果按照他在那里的话，1000斤他最少要10多个小时炸，所以我们就选择这里比较快炸。我带你去看看花生漂不漂亮吧。我们6个人来，今天就我们兄弟几个，6个人一起来。我翘死了，我要翘死个。啊？那这里花生的比较多，看到吗？这里是批发部，650块钱一包，大家说贵不贵？啊？是550。这些是550块钱，100斤，这个就是650啊。哦，这龙邦。龙邦，这是650。看看大家高利是多少了？这种呢就是520，好多，阿香有多样化选择。那边还有绿道，那我们现在开炸，一包、两包、三包、四包，我炸1000斤，炸800斤。这个就是我们炸的接药的，一共全都是说花生是顶级花生啊，漂亮的。这是我们义林红进市场批发市场，稍微比外面的便宜的，八百斤，一共连他妈的就是大概1000斤。1000斤，刚才我问了那个师傅，他说大概是2个多小时。啊，这些都是我的兄弟姐妹一起。帅哥老板，这个啊，这里就是蒸炒大窑花生窑加工的啊，整条街都是凉窑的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炸的窑。啊，7月8号，独包6120元。那今天我们就炸了这个1罐2罐3 4 5 6 7 8 9 10，炸1000斤花生，这里还有一点，就炸了这么多，680块钱一袋花生，我们拿回那个自己那家花生铺。这些花生铺呢，就是买一袋100斤的花生，就剩下一袋花生菇。这里拿下我们要回就花生菇，拿来喂鸡啊？为什么？现在老板呢，帮我们分好来买100斤，有多少油？
大概是45左右。这些花生壳我们要自己要回来，要来打包回去。啊，这些就是我们今天要拿回去的，因为我要拍照，辛苦他们了。这些就是花生壳。等会吧，老公。张说走啊，哪走啊？两部车过来了，600多一桶啊，680。好，我们回去了。喜欢我视频，请点关注、收藏、转发、点赞，我们下期见。